Hello， 李生你好，好耐冇见。咁之前咧，我哋就介紹過幾個簡約歐式嘅設計啦，咁反應咧都唔錯噶喎。咁啱啱嗰位客人咧，其實佢就未收樓咧，已經揾我哋做設計噶啦。咁我哋今次一齊睇睇點樣搞一搞佢啦。今次嘅單位係何文田嘅新樓盤如一。位于何文田站上盖，面积940尺，原积是三房单位。客人是对年轻的新婚夫妇，他们希望做到小众高级感的感觉。其实呢，我和太太都不喜欢太多金属元素的设计的。年轻的一代相对来说比较不喜欢一些金碧辉煌的设计，所以我们今次的设计其实就用了低饱和度的配色去配合简约欧式的设计，我相信应该就会比较适合你们的。今次的客饭厅只是用了黑白啦同埋木色去做配色的，墙身做了欧式的花线啦，并且加入了少量金属材质的吊灯同埋装饰，作为一个点睛的效果。中岛台可以营造休闲的聚会区域，餐台亦都是聚餐必要的元素，所以我们将两个设计合二为一。中岛餐台的设计提供了更多的桌面空间，又不会占用很多饭厅的位置。而电视柜就采用了波浪纹的造型，背后的电视墙以木条子和白色的花线做配搭，带出低调的设计细节。梳发背的特色墙分别以云石、金钢、花线三种元素去营造层次感。OK， 咁我哋啱啱咧就已经 firm 晒客饭厅嘅嘢啦。咁我哋而家先睇睇个主人房先。你睇你有冇话主人房有咩 style 想要啊？我想要主人房望落去舒服啲。奶油风是给人一种放松舒适的感觉，特别适合作息的地方，所以我们主色调采用米白色之外，还在主人房采用大量的弧形元素。特别在墙角的部分，我们会以弧形的 panel 移除了原先的墙角，再在 panel 上面加入圆条子做修饰，营造这个奶油风的设计细节。咁我哋咧原先咧就将两间房咧打通咗嘅，咁依家呢一个部分咧就会成为咗主人房嘅衣帽间一部分嘅。我哋以长虹玻璃作为衣帽间门嘅物料，有私隐度嘅同时，亦可以提升采光度。衣帽间嘅柜门都以长虹玻璃做到互相呼应嘅效果，右边嘅储物柜门亦都做咗波浪纹造型，营造高雅嘅设计效果。喺书房方面，我哋加入咗深色调嘅元素喺旁边展示柜嘅部分啦，咁每一格都会加入翻渗光嘅效果，去配合底层嘅云石纹材质，凸显翻时尚型格嘅氛围嘅。好，咁我哋下次再见啦，你睇，拜拜。拜拜。今次嘅户主其实喺未收楼之前咧，已经和我哋倾好晒设计嘅细节啦，咁确保收楼之后咧就可以即刻动工啦。如果大家都想找我们做设计的话，记得提早和我们谈谈啦，下次见，拜拜。